上面这位被打得头破血流的男子是上周六参加伦敦反移民行动的示威者。当他看到自己的国家渐渐被移民占据，白人沦为少数族裔时，正统的英伦白人终于发出了愤怒的吼声。近11万白人从全国各地涌向了伦敦，他们挥舞着圣十字旗，高呼送他们回家的口号，占领了伦敦的大街小巷，形成了一道美丽的风景线。参与人数之多，甚至创下了英国历史记录。令人尴尬的是，支持非法移民的一方仅有5000多人，民意站在哪里已经一目了然。但是伦敦警察还是向反移民者抡起了警棍，将图片中的男子打得头破血流。为何英国白人会如此的愤怒？原因还要从近期英国发生的一系列移民犯罪案件说起。上个月，苏格兰地区一名小女孩在家门口和妹妹玩时，突然被一名非法移民拿着手机拍摄。这个莫名其妙的举动吓坏了小女孩，她本能的拿起玩具刀斧护在妹妹身边，大声命令陌生人立刻离开。谁料警察来了后，非但不抓挑事的非法移民，反而以非法携带武器和歧视移民为由，把小女孩抓走了。如此荒唐的举动激怒了整个英国，他们将小女孩 P 成威廉·华莱士的模样，表达捍卫家园的决心。一桩连14岁小女孩都能看明白的事儿，在英国掌权者眼中却成了大逆不道的行为。从此，他们禁止英国白人在公开场合使用圣十字旗，理由是涉及种族歧视。掌权者应该反思一下，为什么小女孩看到非法移民就会本能的害怕？这难道是一句种族歧视就能解释清楚的吗？去年利物浦北部的一座小镇，一名黑哥们持刀闯入了一家舞蹈学校，手起刀落砍死了3名儿童。案发后，警方却严禁英国媒体讨论凶手的肤色。很快，一场骚乱席卷了英国各大城市，白人纷纷拿出圣十字旗冲入移民聚集区，焚烧车辆，打砸商店来宣泄不满。为了平息事态，英国警方不得不承认凶手确为卢旺达移民，还是不敢提肤色。最后证明犯案时距离18岁生日还有2个月的黑哥们被判了52年监禁。服刑期间如果表现好，估计待个1-20年就出来了。而3个小女孩的生命永远停留在了7岁。面对英国白人越来越强的反移民情绪，黑哥们也委屈，他爷，我从小就在这儿长大，这就是我的家，你们现在让我离开，我能去哪里？听听我的口音，正宗的伦敦腔，我家就住在这里，哪儿都不去。从2018年起，每年都有大量的中东难民涌入英国，能走难民申请的走难民，走不了的就投渡。他们从法国出发，包下一艘大船，趁着黑夜开到距离英国海岸几公里的地方，然后改换小汽艇分批登陆。由于小汽艇轻便灵活，几乎可以在任何浅水滩航行，英国海警根本防不住。每年通过这种方式进入英国的非法移民超2万人。在众多移民中，对英国影响最大的要数印度人，他们不但与当地人争抢工作，还深入各级英国政府，最高的已经做到过首相，影响力之大已经改变了英国社会的方方面面。2022年，为了庆祝印度裔苏纳克当选首相，一群印度人脱光了上衣，在伦敦桥上载歌载舞，兴奋大喊：英国殖民了我们200年，我们也要统治英国200年。所有的英国首相都是手持圣经宣布就职，苏纳克是手持印度教经典，他也不庆祝圣诞节，取而代之的是印度传统节日排灯节。新闻画面看得英国白人一阵心里不适，一位白人大妈甚至在苏纳克微服私访时冲他大喊：滚回印度去，没人希望你们在这儿。一任英国首相除了呼吁团结，禁止讨论种族问题外，根本拿不出有效措施处理非法移民。截止到2024年，英国大城市的白人比例已降至到40%多，真成少数主义了。然而，英国实行的议会制度又允许各选区推举自己的议员，再由多数议员组成的政党组阁。诸位可以想一想，长此以往意味着什么？非白人议员充斥议会，把持朝政，白人彻底沦为2等公民。这才是上周六英国白人爆发史上最大规模反移民游行的核心动机。我们的网友经常调侃英国的现状是叶赫那拉的诅咒，也能部分解释英国目前的困境。历史上最大的殖民国最终将被殖民地反噬，这是历史公正的轮回。最后大胆的预测一下，英国这次大游行无法解决任何问题，仅仅是国家变乱的开始。未来种族冲突会越来越严重，当和平示威失去作用时，暴力将成为最后的手段。不信可以看看今日的美国，当辩论失去意义，分裂的双方越来越倾向于用子弹解决分歧。这里是帅车财经，一个有温度有深度的财经博主，欢迎大家关注，主页有更多精彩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会。